着风，飞吧飞吧。蓝天，那就是我们的游乐园。数我飞得最最高，跟我一起来吧。和你和我梦想去的地方。现在大家展翅飞翔吧！呼呼呼哦，呼啦呼啦飘呀，乘着那朵高高的云彩一起飞吧！呼呼呼呼哦，呼啦呼啦飘呀，快点加入我们，团团齐唱吧！呼呼呼哦，呼啦呼啦飘呀，乘着那朵高高的云彩一起飞吧！呼呼呼呼哦，呼啦呼啦飘呀，快点加入我们，团团齐唱吧！赶鸟的机器鸟。最近，团团机场里的鸟突然多了起来。您好，哦，云奇，刚刚飞行回来呀？我今天飞了3个地方呢。很厉害嘛。哦，小心啊！没事吧？没事。最近因为鸟的问题，附近的机场也很苦恼。为什么鸟一下子变多了呢？每年到了这个时候，候鸟就会飞到这儿附近。但是听说前不久变成城市了。亚林，到候鸟飞回去为止，一段时间内不能飞行了。所以呀，听说博士在研发一种能够解决候鸟问题的新装置呢。新的装置吗？好可爱呀！你在干嘛呢？云奇，可爱的小鸟啊，玩一会儿再走嘛。妮妮，你的工作不是赶走机场里的鸟群吗？我知道，打算看一会儿就赶走它们的。唉，妮妮，博士，这就是新发明的装置吗？可以期待一下。看吧。哇哦！这不是鸟吗？这个不是单纯的鸟，是机器鸟，是可以操纵鸟的装置。看，像这样。哇，飞起来了！机器鸟把鸟群都聚集到一起了。哇，好厉害呀！冰冰，是博士。这是说明书。不要弄坏机器鸟，拜托你啦。是。太好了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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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机器鸟。怎么办呢？是机器鸟。哇，干得不错嘛！因为机器鸟都没办法进店看小鸟了。可以慢慢的赶走它们吗？切，都是因为你。尽管我很喜欢鸟，可是我一点都不喜欢你，讨厌你，讨厌你！吓我一跳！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要是弄坏了可怎么办？太好了，没有坏掉。喂，你要去哪儿啊？
哦，这不是机器鸟吗？机器鸟，嘿嘿，比妮妮还要可靠吗？哈哈哈。哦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怎么突然变成这样了？哦，怎么回事？云奇，云奇！出大事了！机器鸟好像出故障了。什么？团团机场变得一团糟了。都怪我，机器鸟是因为我才坏的。怎么回事？那个，我不小心把箱子碰掉了，箱子砸到了机器鸟。啊！现在要想办法先让机器鸟停下来。云奇，找到了。想让机器鸟停下的话，也就是说，要使机器鸟停下的话，需要关掉飞机库里的操纵装置。怎么办呢？机器鸟挡在门口，我们进不去啊。冰冰，我来引走机器鸟，然后你来关掉操纵装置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云奇，那你要小心啊。在那里。怎么办？操纵装置坏掉了。既然这样，现在只能拔掉电源了。冰冰，还没弄好吗？我剩下的燃料不多了。冰冰，还没好吗？加把劲儿，冰冰。再用点力，冰冰。用点力，再用点力。终于好了，团团机场又恢复了正常，但是鸟群还没有离开。不过不需要担心了。鸟儿们，现在是飞行时间，要把跑道让出来啦！因为我们有妮妮。